水位涨了大概50-60公、70-80公分了。我把船往这里。哎呦呦，杠子被拉走了。哦，有鲶鱼呀，鲶鱼呀，鲶鱼呀。鲶鱼，不像鲶鱼，有脚哎，娃娃鱼吗？你看这，这拖上杠子，把我们往前面一蹭吧。娃娃鱼。下次可不能咬钩了。去吧。